你所吸收的资讯决定你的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 Frank， 欢迎收看人生频道。这个想法其实很简单，如果你把垃圾食物放入你的身体，你会生病。这不只是适用于进入你身体的食物，也适用于进入你身体的信息。这就是我要问你的问题，你到底在喂食你的大脑有益的食物，好让它产生惊人的结果，还是喂食你的大脑无益的食物，好让它摧毁你的生活？这里有个简单的解决方案，你可以设置一些习惯来放一些有营养的东西来喂你的大脑，这对你的人生有非常强大的转变。当你用有营养的资讯来喂食你的大脑，那它就会产生很好的结果。就拿植物当作比喻好了，当你想种一棵橡胶树的时候，你希望它成长成为一棵大树。橡胶树会变得多大，决定于它的土壤，你有没有滋养它，它是否有足够的营养使其能够成为一棵大树呢？这和你的思想是一样的。那么哪些东西对你的大脑是好是坏的呢？首先，电视是非常糟糕的大脑食物，新闻也是糟糕的大脑食物。因为呢，很多的新闻都是消极的，然后其实呢，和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你完全没有控制它的权利。这发生在很多人身上。我以前总是每天都看新闻，观看各种脱口秀节目，观看 CNN， 因为我想知道什么是最新消息，我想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。我会看选举前所有的选举报道，这些我都会看。但是之后我就把它们完全从我生活中移除了出来。那个时候我感到非常开心，因为我可以把自己从这些时间中释放了出来，然后我可以把我的集中力集中在创造我要的生活。我也用有营养的东西来代替它。所以你得把电视想象成一包薯片，电视就像那包薯片，喜剧就像那包薯片，真人秀节目就像那包薯片，甚至 CNN 也像那包薯片。这些东西根本就不会滋养你的大脑。真正会滋养你大脑的东西是读书，和有趣的人交谈，分享信息，讨论，和你的朋友一起沉思，冥想，花时间学习。如果你想看东西的话，那就看教育视频，你可以看很棒的讲座、纪录片，这些都是拥有非常丰富资讯的东西。如果你正在阅读报纸，这也是一个不好的东西，因为一方面你觉得你知道生活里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你感觉很好，但问题是很多东西你都没有能力控制的。比如你读了一些很可怕的东西，森林大火事故、恐怖分子、海外攻击事件，这些你没有发言权的东西，而且大部分的事情都是对你无关紧要的，除非你有参与在这些事情当中，比如说你是个外交官等等，那我就觉得那是一个不同的情况。但如果你只是一个正常人的话，你就是一个外行人。你应该专注于自己的生活和为你的生活创造东西，而不是担心所有这些正在发生的危机。因为这世界上总是存在着危机，新闻总是播报危机，他们会专注最糟糕的事情，最戏剧性的和最消极的。然后如果你永远把你的大脑沉浸在这些没有营养的东西里的话，你基本上就是在吃垃圾。Steve Chandler 出过一本书，叫做《100种自我激励法》的书。他的其中一个观点就是，你需要注重你的信息摄取量。如果你想成为一个成功的人，创造那种很棒的生活，你就应该花时间改变一下你的习惯，把看电视、阅读新闻和跟随一些负面信息换成教育和那些会滋养你大脑的东西。我已经很久没有看过真正的电视了。我喜欢看电影，但我认为电影和电视是不一样的东西。因为呢，电视剧会让你坐在那边，你会沉迷，你会变成僵尸状况。它可以催眠你，让你下班后坐在那边连续看4-5个小时，让你马拉松追剧。当你基本上看完的时候，你的大脑已经没剩多少力了。你应该避免这些东西。我仍然会看很多的视频讲座，很多高质量的电影、电视节目。虽然他们是戏剧而且虚构的，但他们还是有一些价值值得我们学习，比如人类心理学、历史、有趣的事实和那些有价值的东西。但我还是会不断的限制它，因为呢，最有营养的信息来源是书籍、升学
或和某个非常有智慧的人聊天。这些呢，都是滋养你大脑更好的方式。或我一直在做的事情，那就是冥想、沉思和写日记。我还会坐在那边，并且我开始跟自己讨论一下我遇到困难的事情。我就通过问自己各种各样的问题，我就得到更多的分析。这就是想要获得高质量数据的好方法。因为你的头脑的工作很简单，它会把它所看到的一切，它被喂食的环境，然后它就开始以这些东西作为脚本的开始运作起来。所以当你为它垃圾资讯的时候，那么它就没有办法创造出好的东西。如果你想要一个美好的生活，那么你就得开始为自己宝贵的资讯了。这是一个长期的投资，因为你不可能马上看到结果的啊。比如说当你不看电视的时候，你不会感觉到生命有任何改变，但是在几年后，你就会开始为你有更多的时间来读书而感到惊讶。你开始有时间阅读20本新书，这些书籍里面可能有1-2本书啊，就会引起你的共鸣，并给你一些见解和概念，然后你就可以在生活中运用它，并改变你的生活。如果你是一名电视观众的话，那么就从今天开始做一个30天不看电视机的挑战。刚开始的几个星期真的很难，你就会开始告诉自己，我看电视机对自己是有好处的，它可以帮助你在漫长的工作后放松等等在那方面呢，它确实会产生价值。你的身体呢就会开始抵抗这个挑战，你就开始问自己，那我如何放松？如果我都不能趴下看电视，或者在我沙发上有一个美好的时光怎么办？那你也得知道，读一本书是不一样的。读一本书很费劲，看讲座的话多么没意思，多不好玩。这些呢我以前都经历过，我还失败了几次呢。我做了30天后，我又回到了原地，然后我又开始挑战我自己，然后我又回去看电视机。但是现在我已经到了把电视机完全从我生活中踢出来的地步了，甚至不看电视机对我来说毫不费力，我甚至不希望看到它。当我在健身房的时候，我也不想看到电视，虽然那边有显示器，但我意识到这些东西呢都不会让我受益，这些东西都不能真正帮到我，这是一种分心，而我不想要分心。我现在已经改成阅读，观看高质量的素材，观看我在网上买的讲座，网上也有很多师傅可以教你很有用的东西。如果这就是你想要的，那你就得开始把低级的信息来源取代成高级的信息，那些将启发你的东西，将赐予你力量的东西，这将是一个非常好的投资。那么我今天就鼓励你开始分析一下你生活的低质量信息来源，它可能是电视，或和一些很不聪明或很不喜欢智慧、喜欢说闲话的朋友出去，也可能是你正在阅读的消息、报纸，这些分散你注意力的东西，负面的东西，让你担心的东西和与你无关的东西。一旦你确认了这些信息来源的话，你就开始找它的替代方案，替代你的电视，替代那些没有对你生活产生良好效果的朋友，替代你的报纸。最后就像你会为你身体减掉垃圾食物一样，减出你大脑所吸取的垃圾食物。今天的视频就做到这里，喜欢的话记得点赞、留言和订阅人生课堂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